主料，细丝面100克，五花肉100克，辅料，油、盐、洋葱、辣椒、生抽。准备时间10分钟内，制作时间10分钟内，半个洋葱切丝，一条辣椒切丝切几片，五花肉，嘻嘻，所谓的丝粗壮着呢，面饼一块，先用水煮到过心，用冷水过几次低干水备用，五花肉下锅煎至金黄色香啊，辣椒先爆炒下，下洋葱稍微翻炒，下点点盐，把配料炒香，加入了低干水的面条、生抽，翻炒均匀。OK， 上碟了。烹饪技巧：面条煮好过下冷水，面条不容易粘在一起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